最后的话呢，当然执行差一个东西，差它已经又会跑，但是下面没更新，所以下面没有更新怎么办？注意两个地方：一，当表单启动的时候，把这个的宽度改为零，因为不要让人家看到，因为刚开始是不要这一条的。所以怎么做？那你要记得哦，因为它是事件驱动，所以你要记得当表单启动的时候，把它变成零。那什么时候把它变成？也许你第一行在 activate 这个事件下面启动的时候，就把什么东西呢？把那个叫 PB， 它是叫 PB 哈，名称电，它的属性有个 wise 就宽度，哦，其实特别重要，属性可以从什么时候变更？刚开始设计的时候可以变更，在程式执行的时候也可以变更，随时都可以变更。OK， 你可以视你的情况需求，把它变更成零。它原来是200，把它变为零。那，变为零之后，我们来执行过，你会发现，哎，不见了。其实它不是不见，而是因为宽度是零。那可是你想说，那执行啊，比如现在执行的时候，如果希望什么，当它执行的时候，哎，它的长度可以变更。哎，那长度要怎么变更？在什么时候变更呢？按下确定。所以确定是谁控管呢？基本上哈，我们是由这个批次筛选共用程序它去控制。所以呢，其实我只要改一个，如果之前哦没有改成共用程序，你可能要改四段程式。现在只要改一段，把那个筛选，就是筛这个批次筛选这边找到。那当什么时候让它调整一下？当它跑完这个筛选的，就是 NEST 上面嘛哈。NES 上面把它做宽度上的调整，那宽度呢特别重要，因为它在表单里面，那表单跟模组其实是两个不同的区域，所以如果你要去呼叫表单的话，记得在前面加个 home， 有点像是哈，台北市跟新北市是不同的，所以你要就地址的话，你要新北市，因为它是在那边嘛哈，你不能说你不讲，那谁会知道？对不对？哦，是哪个区？所以 home 点下去会有个 PB， 也有点像是哈，比如说在新北市的什么三重区 ，OK， 类似像这样子，就找到PB 点什么呢？它的 wise， 因为我要每跑一次就变更一点，那变更一点的话呢，它的那个规则基本上每跑一次就是 i， 那因为 i 是从2开始，所以把它减掉一，记得减要先减，所以前后加括弧。这个是跑一次，跑一，i 减一的话是一嘛哈，那这个地方要跑多少？跑那个乘以多少？因为我那个是宽度，总宽度是200，200分之要给谁分呢？给 r 去分，有没有？那因为 r 哈，特别就是 r 的部分呢，因为它这个地方有一个标题，所以必须怎么样？把那个标题剪掉。减掉一，可是要先减再除，也就是说哈，给这么多等份去分200嘛，应该这个应该是简单的算数吧哈，就是说呢，反正这么多去分200，分下来每个就一段一小段，那当 i 执行，它就跑一段，跑一段，跑一段，这个是这个简单，这个特别注意要刮弧了哈，因为如果你没有刮弧哈。跑出来结果哈会不对，因为它会变成没有先，会变成先乘除后加减哈。好这个应该可以理解，这个是比较简单的公式哈。那最后呢，记得还要做一件事情，就是把那个表单重新画过，因为它里面更新哈，如果你没有重新画，它会变成全部一次才更新。像现在可不可以跑？其实你可以把它执行过。现在的话呢，基本上哈也是可以跑。可是你会发现下面这个它是奇怪，它是跑完之后怎么样一次更新，那就不是我们要的。我们要的是怎么样，每跑一次更新一点，每跑一次更新一点。所以特别注意，就是说这个程式里面还需要再把那个，就是最后这边加一个把表单重画过。那表单怎么让它重画？点下去它有一个叫做 repaint 的一个方法，这个 repaint 是什么？ Paint 就重画嘛，重新画，就是画面更新一下，
不然如果画面没更新，那变成它都不动了。即便你那个 label 里面有变动，它是不会跑，所以记得多加这一行，把它试一下，基本上这样应该 OK 了，然后执行这个业务，有没有开始跑了？然后我最重要是这个啦，按下去，有了，再慢慢跑，有没有？它每就是跑过一个，那它就 i 的值会加一，加一的时候就乘上它的总共多少个除以那个两。